有很多人中了 positive 之后呢，都不知道该如何治好，然后又没有什么药吃哇，然后可是又咳嗽啊、伤风、喉咙痛，或者是甚至发烧、呼吸会喘等等的这些症状。但其实我在前几个月也是有中了这个 positive， 中了之后呢，很庆幸的，我只是大概5天就可以出来了，然后我也是大概咳嗽3天罢了，然后隔离出来之后，就是完全很像正常人一样。就有很多朋友就问我，哎，你是怎样吃些什么东西呀？是怎样可以没有这样多的后遗症呢？就在这边，我想要跟大家分享的就是我自己有服用这个葫芦汁，然后也是有服用这个 Immugrow 这2个产品呢，我每一天都会2包早上，然后2包晚上，所以是这样的话会提高我的免疫力，然后也可以帮助补我的肺部，还有减少很多的后遗症。葫芦汁的话呢，它是里面有这个葫芦灵芝，还有甘草、维他命 C， 这些都是可以帮助提升免疫力，还有保护肺部。然后里面也有枇杷还有雪梨，是可以润我们喉咙的，减少咳嗽、减少喉咙干的这些问题。当然，葫芦汁也是可以帮助鼻塞的问题。有很多人中了 positive 之后，他的声音就会变调，鼻子会敏感，然后有鼻涕、有痰。所以这个就是葫芦汁。Immugrow 的话呢，就是增强我们的免疫力的。如果是免疫力强的话，你可能就算是中了 positive 之后，可能也会比较快会恢复，又或者是恢复了之后就不会这么容易会再中多一次 positive。所以这个就是我的法宝，在我中这个 positive 的时候所吃的保健品。当然，我的顾客他们也是吃到这个葫芦汁还有 Immugrow 吃到非常的好，所以在这边就想要推荐给大家。如果你是有中了这个 positive， 或者是中了之后有很多的后遗症的话呢，欢迎你一定要来联系我，了解这个葫芦汁还有接骨木莓 Immugrow。大家好，我是黄飞。